好，刚我们听建荣，因为过去的这些外国元首来，几乎呢首选都是圆山饭店，对，所以圆山保留了非常多中国的外交史的非常特别的史料。那李光耀是来最多次的，因此呢，圆山饭店在招呼李光耀这件事情上面来讲呢，是有他独门的撇包。李光耀最喜欢吃什么？他每天早餐必吃永和的无糖豆浆啊，你们去买烧饼油条去买，所以我们的管家就是一定每天早上清晨早起就要到永和的总店去买豆浆买回来。哦，那还幸好他24小时呢。热腾腾的豆浆跟烧饼油条，这是他必吃的早餐。另外，他假如说这个没有参加正式宴会，在饭店里头吃，他点了一些菜，宫保鸡丁，点口袋豆腐，再来炒青草，几盘蔬菜，就这么简单。哎，客家人是吃宫保鸡丁算辣耶。这也很特殊的口味，南洋，南洋，南洋。